根据现场勘查，两人均为近距离射杀，当场死亡。现在可以推测，这两位正在床上风流快活的时候，被第三者闯入，捉奸在床，当场击毙。哼，一个警备队长，一个情报干部，竟然还成何体统？副处长，杨越是你们情报处的，你怎么看呀？杨越的交际面比较广，也比较杂，但私生活方面不太检点。我提醒过他很多次，他总说是工作需要，谁知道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？警备队长赤身裸体被人打死在床上。孙大队长，侯队长刚从上海调来不久，对他的情况我也不是很了解。不过只是知道他和上海的黑道有很深的关系。没什么可说的，这就是情杀，而且凶手一定也是杨月的情人。发现两个人偷情，一时醋性大发，当场打死奸夫淫妇。现在下结论还太早了呀，很多疑点还没有搞清楚。比如说两个人的衣服哪里去了？凶手走的时候为什么要把他们的衣服带走？两个人死的时候真的是光着身子被杀死的吗？表面上看是一起情杀，这背后肯定另有原因的呀。那王队长觉得这背后有什么原因呢？不排除是一起政治谋杀，必须深入调查的。合着这两位是光着屁股躺在床上交换情报，共党闻风而至来杀人灭口啊！你不要故意歪曲我话的意思，好不啦？我不明白王队长为什么急于否认这个案子是情杀。王队长，我很好奇呀，昨天晚上你在什么地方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跟杨月的关系，在座的诸位都有所耳闻。要我说，就别避嫌，跟杨月睡过，那就是有嫌疑。林连魁，你把话给我讲清楚。闭嘴！越说越不像话了，还嫌事情不够难堪吗？沈副官，你有什么想法？说说看。我觉得应该防止报馆利用这件事情做文章，造谣生事，给我们剿匪总部抹黑。说得对。通知办公室，任何报馆记者来采访，一律不予接待。我马上去办。好了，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了。沈副官，你立即起草一个文件，通知各级长官对手下严加管束，如果再发生此类事件，一律严惩不贷。是。根据我掌握的情况，M 计划正在修改的过程当中，很快就会送日本军总部和南京汪伪政府批准，大约在1个月之后实施。留给咱们的时间够紧张的，要是能早点和你接上头就好。发生了这么多的事情，谁知道你真的是自己人还是叛徒？换作是你，你会轻易跟我接头吗？